我陈彦莹，欢迎来到 TVBS 战情室。首先要来介绍的是今天晚上跟我们一起讨论的来宾，先从我右手边开始。第一位是前立法委员沈富雄，以及民进党发言人吴峥，还有民众党前秘书长谢立功。再来介绍是我左手边，第一位是立法委员李彦秀，以及立法委员叶元之，还有台北市议员钟沛君。一开始要带你来看到的是呢，现在美国选举已经进入了最后一周的阶段了。那现在目前两边的比数呢，一样。平手状态，在那个七个摇摆州里面，有人说他赢多一些，有人说他赢少一些。不管怎么样，两个人的胜负差距通通是在误差范围之内，所以这个时候的发言至关重要。而这一位呢，这个川普现在又再登上了 podcast， 因为他想要吸引的当然就是年轻族群，而且呢，这个 podcast 的这个主持人厉害了，有 Rogan 呢，他本身有非常大的点阅率，目前这一支影片已经有2200万次的点击。但是他在影片当中特别提到了台湾问题，听听他怎么说。That election was so crooked. It was the most crooked election. Okay. 美选最后倒数关头，共和党候选人川普登上全球最热门的 podcast 节目《乔罗根体验》，除了和主持人提到上次选举很糟糕，川普也认为台湾在这件事上也很糟糕。再次强调，台湾偷了他们的晶片生意，台湾需要美国提供保护，但他们却没因此付钱。黑帮可是会收保护费的，对吧？先前接受彭博商业周刊专访也提到，台湾什么都没给美方，之前用保险概念，这次用黑帮比喻。看来川普真的很在意这个点，只是美方或许是用其他方式来收费。这是先进地对空飞弹系统，美方除了现役使用，还提供给乌克兰实际作战。全世界包含美国共有11国拥有，而我国将成为第12国。这项军售也是拜登政府第17度对台军售，总价高达637.7亿台币。除了防空系统，还有2套雷达系统，也是拜登上台后的最大笔军售。只是这时机点就这么刚好，正值美选倒数10天前，他想要打台湾牌的。这种方式呢，来拉抬贺锦丽的选情，因为目前贺锦丽的选情好像并不是很乐观。川普呢，他没有行政资源，他也只能够望远兴叹。对此，总统府也声明感谢美方，台湾也将持续强化自我防卫。好，川普再一次的这一段话先前讲过，但又他再讲一次，现在看起来呢，他赢得胜选的几率不低啊，所以大家必须要认真看待。好，他说什么台湾是偷他们的晶片生意哦，而且他上面用黑帮来形容，黑帮会收保护费的，对吧？所以他们要为这项保护付钱啊。好，甚至呢他还直接讲了，他说习近平是出色的人，而且你看他用铁腕有办法掌控14亿的人。但是呢，他也再次提及，他跟习近平是很熟的好朋友。只是真的是这样吗？比如说林卓雪，他就认为了习近平现在对川普应该是比对贺锦丽感冒吧。毕竟呢，川普每次都说他跟习近平很好，但习近平，你有听过他这样子回应或者是买单吗？好，甚至呢还特别提到了这个川普任内他所发动的经贸大战，线下对于中国的经济其实是造成了深远的影响，所以他觉得川普应该。对于习近平而言，比贺锦丽来说更加令他感到感冒。但是他的那一句晶片说呢，现在对我们来说，则是说我们是不是已经开始就又回到了张忠谋今年昨天这个运动会又再一次强调，台积电虽然今年又破纪录，但是严峻的挑战在眼前。我们已经不是可能是地缘政治的策略家兵家必争之地，我们现在就是兵家必争之地。对于台湾的影响，请教大佬。但我觉得川普是语无伦次，一派胡言的。只要有票，他就讲。那既然他讲他跟习近平是好朋友，那我就大胆的请问在座的来宾一个很大胆的问题：你觉得把习近平跟川普相比，这两位好朋友相比，如果排除统独的因素，你觉得依照人间我们做人起码的条件，你觉得川普是好人呢？还是相对的，习近平是好人，你觉得两个哪一个好？如果你回答不出来的，那我请倒过来问，哪一个比较坏？哪一个比较坏？我觉得川普啊是恶贯满盈、犯案累累，只是没有定谳而已啊，什么事情都敢做啊。这样的人哦，我就担心他如果真的当上美国总统，我们这样批评他哦，这个 VIT 会不会找我们算账啊？
啊 ，keep 一个文化，你是艺术家呢吗？不，马西内马兄，我们的盟邦呢？嘿，哦，所以呢，我觉得如果排除统独，你觉得台湾如果没有这个问题，我们跟习近平结盟，比较有利，还是跟川普结盟比较有利？你回答一下吧。哦，我当然是反对跟习近平结盟。啊，我没有问你这个啊，你愿意跟川普结盟吗？以目前的条件。哦，你晓得为什么特别问他呢？因为最近这个媒体传闻啊，这个我们的赖总统在中常会上说，这个很能干的这个吴政啊，他说在某电台的某节目上面，太可惜了，就是哈，就是有一点嬉笑啊，有一点吃东西，他说没有，但是我比较关心的，他一到本台来，都没有例外，一旦都是跟我坐在邻座，那赖总统才是我的朋友啊，才是我的朋友，所以我希望下一次碰到总统，应该问他一下，我跟大佬坐在一起到底是好还是不好，要问一下了哈，因为我不愿意害他，但是我告诉你，川普哈第一任总统的时候，上一次当总统的时候，要韩国的军费或者国防预算增加几倍，你知道吗？九倍，那韩国有没有屈服？没有，韩国一直撑到拜登上来。所以呢，我现在麻烦你传话了哈，算是我对民进党政府的好意。像是这样的话，这个赖总统比较不会怀疑你，你替我传达。我跟你讲，民进党团队目前的里头的赖清德总统愿意用的人呢，实在一个都没有，没有一个人足够代做台湾的代表。去跟未来的可能的美国总统谈判了，因为什么？因为看都是看到美国人就两脚软趴趴的，哦，他的底气、他的格局、他的拢无的准备讲，美国是可以谈判的，是可以坚持你的立场的，是可以说他要什么，你去可以是不答应的。这一点呢，我觉得民进党政府现在还来得及嘛，还有一点时间，我觉得在心理上。在人事的准备上，在这个谈判意识形态的改变上，我觉得应该要有所准备，要不然呢，我们这个亏会吃得很大。川普一直以来大家都说生意人嘛，那生意人就是在商言商的意思。那现在呢，跟台湾已经有先前讲过了嘛，如果说呢，我们真的要那个来跟他，比如说结盟或是好一点的话，我们的 GDP 甚至有含到10%都有，说那些钱呢要通通拿来做军售、买军购。好啦，那到底他胜选的几率有多高呢？跟大家讲一个概念哈，以往呢，在美国这一边，他们的报社就是我们讲的社论啊，他其实是会有帮谁背书，但今年愿意帮贺锦丽背书的确实民主党这边少了一些。然后呢，纽约时报本来呢是在2021年那个时候是骂川普啊，叫他要承认败选，结果他现在帮他背书了。在党内的气氛来说，虽然说啦，包括蜜雪儿啊，他们都开始帮贺锦丽站台，但是因为最近的那个以色列又再次进行了报复，那伊朗这边呢目前还没有说要回应，可是这一场中东的乱战确实已经对贺锦丽来说造成了影响。好，最新的就是呢，在密西根州，这个也算是穆斯林蛮大的一个族群的州，说已经有很多本来支持民主党的，这一次干脆我不要投给他，我投第三方我都愿意，他也没办法投川普，那我就投第三方。那一来一往，票就有差了。对，其实我们看到过去美国总统大选几次的民调，我们都看有几次是民主党的普选民调好像稍稍高一点，但是普选民调并不是最后决定美国总统大选最后出现人，因为最后是用选举人票来去做决定。但是从这个模式就可以，大家可以看到说，最后最近这个川普跟赖锦这个贺锦丽这个。甚至是打成平手，所以现在很多国际社会都开始在准备川普要回来了，开始要准备，无论是欧盟27个国家未来对于气候变化、整个经贸，甚至是北大西洋公约里面好多公约里面，大家会不会军费要增加哦，开始去做一些准备。毕竟现在川普很多虽然是大佬刚刚讲，很多是他选举的语言，他并不一定会成为最后入主白宫之后的政策，但是他那个逻辑跟思维
为大家可以想象得到，因为他毕竟当过一任的总统，所以无论是说你偷了我们晶片的生意，或者是他要台湾增加军费，我觉得无论是台积电所有的 AI 大厂国际间，大家都应该会去做好一些准备。但是以中国大陆或对台湾来说，到底这件事情对台湾影响比较大，还是对中国大陆比较大？因为大陆它毕竟它还有它自己的内需，但是对我们来说，如果要我们台积电所有的大厂重要 AI 大厂全部都迁走的话，那对台湾的影响是什么？我觉得我们的政府第一应该有所因应。另外，川普前一阵他提到说 ，GDP 我们 GDP 买这个军购的部分应该占 GDP 的10%。是，以明年度来说哈，我们的 GDP 我们预估大概26兆，10%大概是2.6兆。我们一年的税出，今年我们现在马上要省的，有机会省的预算是3.3兆左右，那是占我们85%的整个税出的预算。对，那如果占2.6的话，整个国家都不要运作了，什么要补贴健保，补贴什么社福卫环，什么都不用，甚至大家刚才讨论什么孩子班班有牛奶都不用做了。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未来我们到底会面对什么样的冲击，我觉得我们整个政府企业界都要做好最好的因应跟准备，面对川普的模式冲击，我觉得要小心去做因应。好，就是你心里有个底的话，那你就要开始做准备了。来，学者开始在讲，他们说制造业不是美国的强项啦，所以呢你现在讲晶片呢，他一直在讲说晶片要回美国制造嘛，他觉得长期来看不太可行，但是把我们的拉去，有可能我们会被迫外流。阿狗已经可以做这样，现在还会再被迫外流吗？那台积电呢，现在也有可能他原本说要给他的补助，如果说是川普当选的话，会不会就没了？最近你也看到台积电他现在开始查神秘客户，所以他们呢，这个2022年之后九月下旬之后呢，就没有2020年九月下旬之后就没有再跟华为供货。为什么他们好像有一些晶片拿得到啊？有啦有啦，厦门那边哈有一个这个晶片公司，有可能是他转手卖，开始自己在做一些查核的部分，大家也就感受到了那个晶片的地缘政治，以及我们刚刚讲的这个美国台湾对岸的关系，这个大家就开始必须要有点思考。来请教吴真。是，所以我想首先是川普谈到关于晶片这个部分，他说美国的晶片产业都被台湾偷走了，那我觉得他讲这个话其实讲的第一个是蛮重的，第二个是其实是错误蛮大的了。因为事实上你去看美国一些学者在盘点整个半导体产业发展历史，例如说之前有一本书很红叫晶片战争，其实最早是美国这一些包含说 Intel 包含德州仪器，他们自己要为了降低成本才把所谓这些半导体制造的部分拉来亚洲做代工，对不对？所以一开始是你美国自己要把产线移到亚洲，移到台湾，然后请我们来帮忙。那后来台湾这边，我们当然自己技术越来越成熟，然后台积电现在掌握了整个先进制程的比全世界其他各大，包含 Intel、三星都要厉害。那人家当然是把单子发过来找我们做嘛，对不对？所以难道因为我们现在台积电的技术比其他做得更好？我们的这个先进制程都比其他公司要更领先，你就说这样子是把这个美国人的工作机会偷走吗？我觉得讲这个话是不太公允了，因为事实上现在的情况是包含 NVIDIA 包含全世界很多这些先进的科技公司，他们现在是如果没有台积电的先进制程，他们手上最尖端的晶片是做不出来嘛，所以很多时候现在是这一些 AI 公司有求于台湾的这块制造，而不是好像我们要做销价竞争，我们要透过国家产业补贴政策把你们的工作就抢过来。所以我觉得川普第一个部分是说他对于偷走晶片工作这一块其实描述的不符合事实了。那再来是后面讲到这个关于未来的国防产业这一块嘛，那其实我想当然川普是相对这个他就提到保护费的部分，那保护费我觉得这有点微妙，因为包含说其实他这个话不是第一次讲，他几个月前有第一次抛出来的时候，那时候其实我们党部有接到一些基层民众我们自己民党支持者的反应，你知道有点好笑是蛮多我们支持者其实听了觉得很好，觉得说好啊，这个我们就怕你这个不来嘛，你出尔反尔嘛，如果川普的你的立场是说出钱你就来，那反而简单，那白纸黑字大家写下来说你要收多少钱，那美国就出兵来啊，很多基层的民众心声是这样子。你很高兴吗？我没有高兴。基层反应这样好吗？当然不，我现在就要讲我的想法。对，那我认为说川普这样讲，其实说如果未来他真的要朝这个方向推动，其实还是不妥了，因为如果真的我们讲国际的地缘政治或者说民主盟邦之间合作变成说在商言商，更直接变成说看钱看这个，那
包含台湾我们自己在内，第一个想的问题是说，哎，那你如果是今天我们出钱就请你来打，那万一今天中国出更多钱，你就不来保护台湾呢？那这样我们怎么办？我想美国现在在全世界有非常多合作盟邦，其实大家马上心里会有这个忧虑，是说如果你的承诺，如果你对于民主盟邦的协防变成是说算我可以赚多少钱，那大家对美国的公信力会打上一个很大的问号。为什么美国可以是现在我们讲说世界第一国家好了，或者说世界警察，在于说它基本上还是制定出一套规则秩序，大家是对它有信任度嘛，觉得说哎，我们可以照这个制度来走。那如果今天变成说好像大家遵守你的国际规则，然后用美元来做国际交易，最后都变成说为了让美国赚更多钱，那这样世界警察很多人就觉得说，哎，怎么变成世界第一佣兵？那这样对于美国在国际上的领导力跟威信真的是好吗？所以我想这部分可能看要看美国的这个幕僚啦，社会界是不是也给他多一点的反应。好，不过呢也必须要理解一件事情啦，因为现在美国呢也就在选前十天再次宣布是拜登上任以来最大的一笔军售案，637亿台币对台军售。那大家就要问啊，那其实呢从他上任到现在，当然一直给台湾武器是好的，那呢现在也被发现了说他先前军售确实某一些时候可能会有回扣啊，那什么时候我们才知道有，什么时候没有，还得他来告诉我们。那我们要怎么样，如果以诚信来交朋友的话，诚信在哪里？我们先进广告，等等回来继续聊。我们讲到其实在美国对台湾的态度到底是什么，因为现在也传出了前白宫的国安顾问 Rice 他突然讲说对岸呢可能会有策略性的来分化台湾，然后呢台湾现在就开始有这个偏绿的人士开始写说啊，他有可能会在我们这边哈，这个扶植所谓的亲中政权等等等。哎，这个讲法忽然大家觉得说哇，讲得这么可怕，那人家要讲到那个点地吗？又或者说呢，当对岸当对岸又看到说这个美国批准637亿的对台军售之后，那当然啦，因为是美国的选前十天，所以大家就会想说，是不是他也想要表示一点点抗中的意味？中方这边的外交部马上强烈谴责了，说，哎，你要记得哦，你的一个中国政策不允许你这样做。同时呢，他们也已经对美方这边提出严正的交涉。但是对于台湾来说，因为这一批传出说是军方这边提出的要求，但买军事当然我们需要，你给我们我们很感谢。好，可是问题是台湾要拒当盘子啊，你这个如果说呢福报的话，那我们要怎么样知道？我们还得等你来告诉我们。而美方这一边的讲法则是说呢，啊，这一些都是加强你的后备啊，不对称战力啊等等等，这算是我们的一个善意。来请教一下佩君怎么看。我想观众朋友应该有个感受，好像每次到选举的时候，那个军售的话题特别热，尤其是美国会特别的积极主动在谈军售这件事情哦。那其实军售，尤其是对台军售，其实最适合在选举的时候讲，当成政策口号是很可以理解的。因为选举的时候需要的政策口号，通常要满足三个要素：第一就是国家安全，第二最好经济繁荣，然后第三要外交强硬。可是你想哦，这三个要件能够满足的口号，其实你去想很难有这样子的口号。可是美国对台军售，基本上这三点是建达出奇蛋的概念，是不是？对，我等一下讲还有另外一个好处，这三点全包。首先先看了这个，作为台湾作为西太平洋的岛链前线，那有力量去对抗自己独立，没办法独立啊，但是有一些力量去对抗中国大陆，这个是有利于美国的。我刚刚讲的第一点，国家安全。那第二就是说，这个力量台湾还会自己付钱买，美国不用编预算，也不用出人，我们会自己处理，不需要他们的人命跟国防预算去支持。然后第三，你喊这个对台军售，基本上中共一定吸反射，马上骂你一顿，所以这就表现出这个对台军售的时候，美方不管是哪一个党派喊出来不畏外国压力的这一面。所以我刚刚讲三个条件都满足，然后这三个条件都满足还有一个国内的好处。这三个条件跟民主党共和党的主要矛盾，比如说移民啦、性别啦，或者是贸易政策，他们有一些根本上的歧义，但是刚刚讲这三点跟他们这两党之间的歧义是完全没有关系的。所以我说喊对台军售在选举期间基本上就是一个万灵丹、百灵丹啊，先喊先赢哦。那可是对台湾里面我们自己的观察，这一阵子我觉得最有趣的就是川普跟这个马斯克都是人格特质非常明显的人。那虽然他们各自在商界或者在政界相对来讲采取的政策或者是这个做法实际决策都是务实或者你说现实居多，但是
口头上了表达就是这个语不惊人死不休的路线哦、喔。不管最后实际上达成多少，可是嘴巴上的便宜，这两个人还有媒体的关注，一定都是用最犀利的字把它刷好刷满。那台湾的主流舆论这几年在关注这个乌克兰跟俄罗斯之间的这个战争的时候，会不断的拿乌俄情势来跟台湾做类比，然后暗喻两岸的关系还有内政问题。而且不只是台面上的人哦、喔，很多这个亲绿的，包括侧翼啊或者网红，是很会描述这件事情。可是最矛盾的是哦，这些亲绿又亲乌的意见领袖或者侧翼粉专，对于川普可能重返白宫又感到兴奋。我不会说这种兴奋期待是逻辑矛盾，它比较像是逻辑一致的包牌做法。那这个包牌的目的大概也不会是为了什么台湾安全或者是国际局势上的观察了。我觉得纯粹就是借古讽今或者指桑骂槐，然后要讽刺或者压制这个民进党执政对主旋律提出质疑的这些声音而已。好，那我们想请教一下这个原则，你怎么样来看？好，原因是因为像 AIT 的古立言，他现在就一直告诉大家哦，不管谁赢啦，川普即便赢，对于印太战略来说，我们真的变化都不大。但是呢，在他这一批的军售出来之后，哇，我们台湾马上就会有这个军事部门的一些主管啊或专家讲说，这个叫做北约，已经不跟美国卖我们武器，他说是北约对台湾释出善意，那种战争感很强的时候，马英九他前几天就问出了这一句，他说：“我们真的准备好了吗？”他想请教赖清德，我们真的准备好战争了吗？我是看到这很多专家就讲啊，说这一次美国终于卖一些像样的武器给我们，因为美国是希望我们做不对称作战嘛。不对称作战就是说，我们没有办法去攻击他们，但是我们要足够能力防卫我们自己。那现在 NASA 的防空系统就是指对岸如果发射飞弹的时候，我们可以把它拦下来，大概是这样一个防空系统啊。那因为这个系统是美国跟挪威。一起研发出来，所以他美国愿意卖给我们，当然他某种程度也要取得挪威的同意，那这个部分就跟 NASA 牵扯在一起了，所以会讲说这个是有买这个武器还有那个国际联盟的意义，就是除了美国之外还有北约，好，大概是这样。但是当然我觉得回到事情的根本，就是我们就是不希望打仗嘛，就是说如果说大家可以把两岸关系搞好的话，不要走到这一步，对不对？就什么事情都不用啊。当然，我们还是要保卫我们自己，可是我们不希望说真的飞弹过来，然后去启动这个系统去防卫我们。我觉得这个是两回事啊。就像现在很多家长也会非常担心，说自己的小朋友，比如说高中生要不要上战场，因为我们的国家也是不断去在。之前有制定民防法嘛，跟全动法嘛，就是要小朋友被列为那个服勤的名单里面。其实都如果说两岸可以就是关系比较好的话，这些通通都可以不要啊。那另外就是刚有提到，就是您提到说为什么现在有人要特别要讲说，哎，川普上任之后美国也不会。我觉得大家回想四年前哦，大概这个时候，台湾人超级关心美国选举的，超级关心。我觉得我记得已经讨论了一两个月。然后那个时候的风向是觉得拜登呢就亲中，好，千万不能让他当选。然后只有川普会爱台湾，所以大家记不记得当时川普选落选就输给拜登的时候 ，AIT 的那个脸书被洗版了，就一堆人去骂说你们怎么搞什么，怎么会让拜登这种人当选啊？然后结果后来拜登上任之后，好像觉得他也没有怎么样，也没有说真的很亲中，好像也是也有卖给我们武器啊，也是蛮护台。反而是川普现在讲话会让我们觉得很害怕，他现在。讲的都不一样，我觉得他最令人害怕的就是他每次讲的不一样，一下让你感觉好像很爱台湾啊，一下又讲说，对他可以让对岸不会打我们，因为他跟习近平好朋友，一下又讲说，习近平如果打我们的话，他会让中国大陆付两倍的关税，我都你到底哪一次才是讲你自己讲的真的话？然后再就是他有一个前国安顾问叫波顿嘛，波顿说如果川普当选是台湾的灾难啊，为什么呢？因为川普多次啊。指的那个笔尖讲说这就是台湾，所以波顿说川普其实无言谈当中都透露的对台湾的藐视，然后又一直要我们出钱什么之类的，所以现在台湾也看不懂了，我觉得大家看不懂了，就是说到底是贺锦丽当选比较对台湾比较好呢，还是川普对台湾比较好呢？无法判断。不过我是觉得啦，以现在的趋势来看呢，就是说感觉川普当选的几率还。蛮高的，因为刚刚有讲嘛，就是连那个两个报纸以前是主流报纸的他们是其实是大老板出来叫那些报纸说你不要去挺民主党，以前是都是出来挺民主党，那大老板是谁呢？其中有一个报纸是他背后老板是贝佐斯，
贝佐斯，就是亚马逊的那个老板。嗯，那马斯克为什么也支持川普呢？因为现在他美国的科技界是认为说他们不想要被制定规则，而川普是会打破规则的人，所以这一次科技界支持川普的非常多。嗯，所以川普现在看起来，我觉得赢面好像比较高了。好，但不管怎么样啦，那文攻跟武吓对于台湾两岸之间的关系，其实现在听对岸讲的没那么多，但是听到美国讲的是挺多的，而且听台湾人有时候听到会觉得说，哎呦，这 combo 来，请教一下秘书长。我讲川普讲话不要太压抑哦，尤其在选前，他向来是语不惊人死不休哈。但是我觉得刚才我们提到军售好了，我常常觉得军售不要把台湾当成潘娜，而且要卖给我们要买的。不要卖给我们过期的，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概念。过去在军售的时候，大家对这些问题常常有所质疑美国的立场，而且我觉得美国的立场跟川普的立场完全一样嘛。我觉得这个也是在大选的时候，我相信美国人民自己也会想的。那另外刚才其实我补充一下，《华尔街日报》我就看到的确有这样一个报道，就是对于川普担任总统的表现的认同度其实是高于贺锦丽当副总统的。所以从这样来研判的话，看起来他好像是占了优势。不过的确有很多国安人士是很担心川普当选很多的不可控的因素。所以像几个摇摆州，我现在看到最摇摆的像宾州、密西根、威斯康星，这些大家大概是很关键中的关键。至于说最后结果，我想就只剩下几天。我们台湾人也在看，但是我觉得美国人也不要把我们当傻子嘛。如果说我们偷了很多东西，你还要收我保护费。哎，你怎么保护不了自己的产业呢？那表示我们有这个价值来做这样的东西嘛？所以我也回想消遣你这么一句。嗯，好，但是也必须要知道一件事情，就是你一直说，哎，我们要交给你保护费，你说我们偷了你的工作，那我们台积电也被你请过去了啊，不也去了吗？而且呢，现在盖一座厂不够，还要盖两座厂，那又要怎么说呢？好像回过头来，大家顾及自己的利益，但是从自己出发的同时，那个讲话嘴巴哦。要让人家觉得说，嗯，不要让人家觉得红 picky， 或者是呢，觉得有点得理不饶人了嘛。先进广告，等等回来说。